最后的结果要跟各位讲一下，怎么把它传到网络上去，或者怎么把手机的档案抠到你的电脑上。那你可以再用电脑上传到网络上面，都可以。来，我举个例子哦，一般拍好了之后，来我们可以看一下，一般拍好了之后，你可以在9宫格里面找到你的那个看照片的在哪里，看照片的。通常叫做照片，相簿，好，通常叫相簿，哦，或者有的人叫相片集，哦，所以你就可以从相片集里面去找，哎，像刚才我有拍一个影片了，好，我就可以点起来看，啊，可以点起来看 ，OK， 啊，可以看哦，刚才有拍了一些东西了，啊，然后呢，各位有没有看到底下有一个像分享的符号？有的人可能会在这，那有的人可能是在3个点点，这边有3个点点，按一下，有可能有分享，所以各位可以去仔细找，找到你那个你看了那个影片之后，你可以像这种3个点连起来的线，这就是分享。那分享到哪里呢？基本上我们可以看有很多地方可以分享，这跟你手机装的软体有关。基本上一般来讲都会有 YouTube， 或者是云端硬碟。OK， 那今天呢，我建议各位哈，我先讲一下，放到云端硬碟，也就是你只是把一个档案抠到人家的网络的那个空间去放着，你下次要用，你可以把它下载下来看。但是如果你绑的是 Gmail 的云端硬碟，Gmail 的，我一直强调各位最好一定要有 Gmail 的账号。Gmail 它有搭配的云端硬碟，它最多可以存15G， 15G的影片大小，你可以存好几个。那另外一种，你可以上传到 YouTube， 人家可以就直接在网络上直接可以看你的影片。OK， 但是你上传上去的同时，你一样可以去设说，我不要公开给大家看，我只要自己看，或者是我只要知道这个我有跟他讲说这个连接在哪里的人才可以看到。有3种权限，一种是只有唯独自己看，这叫私人。第二种叫做非公开。什么叫非公开？网络 YouTube 网络是你打关键字搜寻都绝对搜寻不到，除非是我这个人，我有把那个影片的网址在哪里告诉你，你点了那个网址，你才可以看。当然，它有一个缺点，你把这个网址传给另外一个人之后，另外一个人也把网址再传给另外一个人，那另外一个人也看得到。OK， 但是一定都要有，除非他有这个网址才看得到。第3种叫做公开，公开呢，就是他如果在 YouTube 里面打关键字，就像那我们打新三国，是不是就可以找到三国的那种就叫公开，可以我们搜寻得到的叫公开。好，所以假设我把我刚才那个影片传到 YouTube 上去，好，因为首先是第一个，我这个手机已经有绑定一个 Gmail 账号了，所以今天我上传的话，一定是上传到我那个绑定账号的云端空间里面去。那现在我上传到我的同样那个账号的 YouTube 频道里面去。那上传到 YouTube 有一个很大的好处，你不管上传多少的量都没有限制。上传到云端硬碟有15G 的限制，上传到 YouTube 完全没有限制。所以来看第一个你可以设标题，假设我的标题叫测试就叫 test 好了，我打中文也可以，打英文，说明也可以打一打。那隐私权这里就是可以设的，有私人，就是只有我自己看，别人都没办法看的，这叫私人。非公开是必须我要把那个影片的网址告诉你，你才可以看的。另外一种叫做公开，公开就是大家打关键字，关键字就牵涉到你的标题的字或你说明里面的字，
或者底下这边还有，你还可以再多打一些字，标签。你这个标签如果打一些关键字，也方便人家可以找得到。OK， 然后呢，打完了之后，你甚至都不打也可以，你就按这里上传。只要你网络开通的情况之下，我现在不动了，画面不动了，是，来，我都把它稍微打一打东西好了。好，我就按上传。也不动了。我看一下，如果用非公开，可能我那个影片有点问题。我现在是照理说按这个就上传上去了，照理按这个就上传上去了，但是我现在有点上传不了。你的影片，所以你的影片可以分两种，但是上传到 YouTube 当然有一个坏处，下次你要把它抓下来，你就要用那个 JDownloader 再把它抓下来，很麻烦。那存到云端硬碟就直接云端硬碟可以把它抓下来。OK， 所以我先跟各位讲，那另外还有就是来，因为我的手机已经接了这条线，我那时候有叫各位在 LINE 里面有叫各位要带这个手机的线过来，主要你的手机的线接到电脑之后，它到时候会找到你那个磁碟，来，我给各位看一下，你看这边就找到，因为我是这台是ASUS的，有没有就找到一个ASUS的，像有一个ASUS的磁碟，然后里面呢，ASUS里面就有一个内部储存空间，然后内部储存空间，哇，这么多档案夹，我的档案在哪里？我先跟各位讲，预设会在 DCIM 这个资料夹里面，然后呢，刚才我们是用 Flame Labs 拍的，它就会放在 Flame Labs。如果你今天是用手机的相机拍的，就会在 Camera 里面。OK， 所以呢，有时候呢，来我先看一下，给各位看假设这个 Flame Labs， 我可以点进去，我把这个档案抓过来，复制到我的电脑上，我的电脑是不是就备份好一个了？你看，我来给各位看这个影片，刚才简单拍的画质。有点太快了我暂停。好，但动得太快的画质当然不能看了。如果你今天是用比较静止的拍的话，你再放到电脑上来看，我们刚才是用高画质拍的，那个放进去画质真的很棒，真的就很棒。OK， 所以呢，我跟各位讲各位接下来的工作当然以后你们还有机会继续拍很多东西。我说你一个是用手机的相机去拍很多影片，拍很多照片，甚至用今天教的缩时摄影去拍。拍好了之后，你有几个可以放？一个就是放到云端硬碟。那影片太大了，你可以放到 YouTube 里面去。但是我说放到 YouTube 有一个小坏处，就是你下次要把它抓，你下次要用它来剪辑的时候，你要从 YouTube 抓下来，就要靠那个 JDownloader 去把它抓下来，有一点麻烦。OK， 好，而且抓下来画质会变差，因为最大我们只能抓720P。所以当然最好的方式，你就是放到云端硬碟。那要不你就用这个，你接线的，我那个什么，你的充电线接到你的那个电脑的 USB 口，接好了之后，你找到你的这台手机，然后点到内部储存空间，你的通常拍的东西会放在 DCIM 这个资料夹里面，点进去。你今天用一般的 camera 拍的就在 camera 里头。如果你今天是用我们刚才那个软体缩时摄影的软体 Flame Labs， 你就点到 Flame Labs 里面，把这个影片抠到你电脑储存，或抠到你的随身碟储存也可以。OK， 好，所以现在就是要跟各位讲近几节课，各位平常没事就请多拍一点东西，回来你有更多的素材可以做剪辑。后面的老师会教各位的剪辑或者合成，或者是做特效那些东西，所以就一定要各位回去多拍一点东西，好吗 ？OK， 好，
那不好意思，今天我们课就先上到这个地方。